跳水给我的感觉更自由。横空之约的比赛不分男女组，你敢参加吗？难道你就不想通过跳水让爸爸认可你吗？跳水能让他活出另外一种样子。我要参加腾空之约。任何人的梦想都值得尊重。你不适合跳水。不喜欢跳水，只有在跳水里面我才能找到自己。你愿意跟我一起牵着手走下去吗？对付你根本就不需要我出手。别再跟我提比赛。腾空之约可是我们的梦想。我的梦想早就被你们打碎了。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会和你一起完成比赛的。这个比赛赢不赢对我来说一点都不重要，你才最重要。